上面两个蹦子啊，两个蹦子。这块先把头上顶了。吉普车有一个，好，这个蹦子。这个蹦子还在跟我。吉普车，前方有危险，打倒。哎，喂，头点上一个。他地了，再过来帮一个皮蛋，哦，这个人被戳倒了，他被打倒了。他被打倒了吗 ？OK， 我封烟。对，他被戳倒了。OK，那我先封个烟，我打个烟。直接扶。L龙还要圈。 来车了，兄弟们！我那我得往后撤了。后面来车了，直接走，看能走。我下边打到。我车废了。头顶上顶了一个。被劝了。哇！ 哎呀！啊！哎呀！有还有鱼叉！哎呀！痛不痛？没撞死他，我操！ 一个人，我该给他掰的，就不一个了，那一队的。 着了呀。 思想已经出问题了，我们已经很着急了。我操，今天圈中间就打架，真的。着了，着了，人都被劝傻了。我操，在圈中间，他妈的人都要被打烂掉，打倒就干，妈下把落地就跟他们干。我右边那个蹦子一直在绕，一直在绕。我操，咱俩不是一直找那个蹦子？我说我他妈以为还是 bro 听我旁边了呢。 那两个蹦子，可能又手了。那两个蹦子一直在跟我绕圈圈，你知道吗？他们两个想搞我。嗯，我看到他们的发言，有点通透。这那个蹦子被 L 楼直接连打带补了，我操他哥的！我想起来就走的，但是我的蹦子开不动了。这 L 楼应该是新来的一队吧？刚才我往左边靠的时候，他都没扫我 L 楼的。 已经丧失理智了，兄弟们！我看见人就想打，已经他妈的圈中心都去打。你们练枪吗？我上厕所去了，我透了。OK， OK， 上个厕所去。咱俩去。